今天来得早呀，大海正在退潮，等着吧。都说呀，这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你看在这儿发现了一只正在打洞的八爪鱼，哇，它就用这个腿一握就进去了，哇塞，藏起来了。所以说走在海边啊，像这样的有动静的果果千万不能放过。来吧宝贝儿，哦呦，浑身全是泥巴，给它洗洗洗洗洗洗，还能要，哇塞，好起来了。你看，给它进桶，第一只收获。在这儿啊，还发现了一只张着大嘴巴的情人贝。哎，哦呦，嘴巴合上了。天气特别好，在这晒太阳呢。这壳也特别漂亮，就是长了一个青春痘。进去吧，你看这里就比较明显了啊，有了一只毛蛤蜊在这儿，还张着腰嘴，还张开嘴巴了。哎，来吧，这个也是特别好的，特别鲜美。看，一个毛蛤蜊。你们快夸我眼神好不好？在这儿还有一个，被浪拍出来的啊，又一只。仔细看这里，这可能是个大家伙，在这儿露着个嘴巴。哇塞，这个稍微大一点啊。今天这毛蛤蜊，它是要爆桶了。这里来了一只螃蟹。哇，这个跟这个石头颜色差不多啊，差点没发现它。还是个双眼皮的长睫毛的一只公蟹，收了。哇，你看这儿又来一只毛蛤蜊，张着个嘴巴，你看肥不肥。哦，又来一个，收了。在这里啊，发现了一只奇怪的扇贝，这好像长残了，变成这个样子了。虽然长得丑，但里面也有肉啊。收了。你看这儿躲着一只螃蟹，它从那边爬到那边了，但是它没卧沙呀。哎呦，这只漂亮。哇塞，母蟹这个是收。哇，你看这里又来了一个，这个大美贝，我看，哎呀，还吐了，哇塞！大舌头跑到外面了，看它肥不肥，这个特别好吃啊，收了。这里又来了一只贪玩的螃蟹，你看它从那边爬到这边来了。看来今天天气好呀，看它要卧沙了。我来了，你要卧沙了。哇，这个家伙大，你看这么大，这个大钳子，进来吧。这么一多，这么多。